来自南方都市报播报，4月1号，南都记者从深圳地铁集团获悉，按计划，深圳今年将迎来2号线3期、3号线南延线、6号线6号线2期、8号线1期及10号线4号线3期，共7条线路106.87公里开通运营。届时，深圳地铁运营里程将突破400公里大关，其中地铁6号线、10号线将于8月份实现通车，这也是今年最先完成开通的2条整线。目前，2条线路均已顺利完成单位工程验收和项目工程验收，进入了为期3个月的试运行。